开始今天抓获了，小伙伴上车出发了 ，Go Go Go！ 哇塞，3条，哇，哦呦，这个大呀！先楼有个小的，哦呦，上来吧，第一条大包 Q， 哇塞，这里，哦呦，这个大，哇，我靠，哎呦喂，游的倒挺快了，小老弟，哦呦，上来吧，哇靠，3个，你给我上来吧，这里，哇，小花盖呀，上哪呀？上哪呀 ？Go Go Go， 回家，嘿嘿，哦，小红妹儿收了，这里超大月亮贝一只，你给我上来，吧，小老弟，哦，这个收的线，花盖线不爱动了 ，Go Go Go， 接着出发 ，biu biu biu 啊，哇塞，这里又发现一条。这个鱼是暖性生物，哇靠！天冷了，你说这一块活力也这么大，嘿嘿，走，跟我回家，这一块都到我的桶里来。小螃蟹啊，不过3倍个螃蟹都不爱动了，毕竟是水温太凉了。这一块独臂大虾杨过，哎，这里又来一只，你给我上来吧，三老弟，走，回家。哇，又来一条鱼，龙尾鱼 ，beautiful， 回家做个鱼汤，天气这么冷。做个鱼汤应该非常适合。这里小红妹儿上来吧！哎呀，又来了！今天这个，哎呦，小花盖呀，干啥呢你啊？走，这是一只小母蟹啊，但是气温太凉了，它不爱动了。回家给它打个氧气，它这一块的活力满收。你给我上来吧，小老弟，走，回家 ，Go 啊！这种抓获的速度，还有这种抓获的频率，屏幕前的你，我感觉应该特别喜欢。喜欢的话呢，马上过年了，过完年。正好孩子也放寒假，带着孩子一起过来玩吧，跟着音乐的脚步一起往前冲！哎呦嘿，上来吧！这里，小老弟跟谁俩呢？上来吧！哇塞，这里小红妹儿，今天指定要爆桶了，我靠，满都是啊！这里小红妹儿，哦呦，上来吧！哇塞，这里又来一只，干啥呢？跟我玩捉迷藏呢？哇，它身上长的是那么多斑斑点点。哇，这是怎么了？上来到我的桶里来，嘿嘿，特别喜欢这种感觉。哇塞，哦呦，大海螺，哇靠，这个可以收了。小红贝儿收了，月亮贝的壳，这个回家做个工艺品，送给屏幕前的你。等到你们来了再剪吧，我反正不要太多了。这里又来了。屏幕前的小哥哥小姐姐们，记得给我双击点个赞哈，双击给我点个赞 ，OK， 谢谢合作啊！这大冷的天也挺不容易，是不是？拍个作品，你们看到以后呢，哎，能方便帮忙点赞就帮忙点赞，超大海螺收了，我靠！记得来个评论啊！想过来找我玩的，一定要在评论区跟我互动啊！你们在评论区跟我互动以后呢，我这一块指定能带你们来玩哈。我这一块的呢，反正天天自己赶海，还缺个零桶呢。屏幕前的你想过来玩吗？收！哇，好多螃蟹都不爱动了，继续出发 ，Go Go Go！ 这里，哦，海螺壳，哎呦，海螺壳不要嫌弃，小红贝儿收了。哇塞，继续往前搂，哎，这里又来一只海螺，哇哦 ，beautiful， 收了。这里又来一只小红贝儿，哎，收了。哦，屏幕前的你喜欢这种赶海生活吗？喜欢的话，快点跟我一起出发吧。好了，咱这一期到此为止了，下期不见不散。